兄弟们，贼拉过瘾的大尺度限制级恐怖片《杀出狂人镇》来了。故事发生在美国的奥戈登马什镇，一名持枪的中年男子径直走进了棒球赛场，警长立即上前阻止，可对方却像是喝多了一样，对自己的劝告毫无反应。Rory, now you're drunk. That's all. All right, let's just lay the gun down. Rory, lay the gun down. 哪知简单的一句话却直接刺激到了对方，让现场的气氛立马紧张了起来。警长的手也缓缓解开了枪套。一场危机就这样被警长轻松地解除了。可经过法医的检验之后，才发现持枪大叔既没有喝酒，也没有吸毒。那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呢？本以为这场闹剧会随着家属的一记耳光而结束，可警长第二天复查现场的时候，却看到校长坐在一边的看台上发呆。也许是昨天的命案把他吓坏了，警长叫了很多声他才反应过来，但依旧目光呆滞，表情僵硬。与此同时，诊所这边也接待了一名特殊的患者，他名叫比尔，跟校长一样，也是坐在那里发呆，而且怎么叫都叫不醒。可经过各项常规检查之后，医生却并没有发现任何异常。于是朱莉就准备下周一带他到省城的医院做个脑部 CT。哪知到了晚上的时候，比尔的妻子就发现丈夫不对了。大半夜的，他竟然把谷仓里的收割机给启动了。妻子赶紧过去查看。喊了2声没有反应，妻子气冲冲地拉开驾驶室的门，却发现丈夫根本不在这里。可等她关掉机器之后，就立马听到了儿子的惨叫声。女人迅速赶到儿子的房间，却发现他早已不知去向。儿子让他别出声，并带着他一起躲进了衣帽间。他这才告诉母亲说，刚才看到爸爸手里拿着刀，正在到处追杀他们母子。正说着呢，楼梯上传来沉重的脚步声。鉴于白天丈夫怪异的反应，女人并没有怀疑儿子的话，赶紧从门缝往外看。可让两人没想到的是，丈夫并没有破门而入，而是把他们母子锁在了衣帽间，接着拿出汽油洒满了整栋房子，随后划着了手里的火柴。沉睡中的警长接到报警电话，可他赶到现场时，房子已经被烧塌架了。消防员告诉大卫说，他们赶过来时，比尔正吹着口哨搁那除草呢。朱莉上前质问这到底是为了什么，但比尔却依旧一言不发。时间来到上午，3个偷猎者正在树林里游荡，突然被树顶上的降落伞给吸引了过去。等他们顺着绳索将水里的东西拉上来时，全都被吓得尿了裤子。那竟然是一具高度腐烂的尸体。此时比尔已经被带回了警局。警长和助手跟总部汇报完之后，就马不停蹄地赶往沼泽地。法医判断尸体至少在水里泡了1周了，从服饰上看是某机动部队的飞行员。之所以被摔死，是因为跳伞的高度不够，其余的还要等尸检完了才能有结论。此时助手罗素突然想起前几天接到的一通报警电话，镇上的醉鬼说听见沼泽地的深处曾传出过一声巨响，当时他也没当回事，以为是那货喝多了胡乱说的。现在看来，那应该就是飞机失事的地点了。两人立即乘船向沼泽地深处进发，果然没过多久，水下就显现出一个巨大的黑影。There's a big plane, Russ. Why is that? Because we're right on top of it. 这么大一架飞机坠毁，报纸没写，新闻没报，外界安静的就像什么都没有发生过一样。唯一的解释就是里面装着什么不可告人的东西，但现在这些东西却坠毁在了小镇的饮用水源里。Treated water comes in from the north, breaks east-west. And what house does it get to first? Let's see. Rory Hamill. 这就对了，罗莉肯定是喝了不干净的水才导致精神失常的。大卫立即找到镇长，想让他暂时停止水源供应，直到事情彻底查清楚为止。但此时已经进入了春耕季节，断了水源就等于断了小镇的生路，因此镇长想也没想就拒绝了大卫的请求。Water stays on. 但大卫却并没有听镇长的，而是悄悄关闭了总阀门，并拿走了手柄。尽管可能会因此丢掉自己的工作，
可等他们忙完这一切回到警局时，天都塌了。被暂时关押的比尔浑身是血的倒在地上，看样子已经死去多时了。罗素赶紧掏出钥匙准备查看，却被大卫一把拦了下来。Is he dead? Well, if he is, he won't mind waiting. 大卫最担心的事还是发生了，他立马拿起电话准备跟总部汇报，却发现电话根本打不出去，网络也被掐断了。很明显，有人故意切断了小镇跟外界的联系。另外，大卫还发现，平时热闹的大街此时却变得冷冷清清。就在大卫一脸懵逼的时候，突然发现远处停着一辆神秘的黑色 SUV， 他从来没有在小镇上见过这辆车，就准备过去问问，哪知对方却像躲避瘟神一样，一脚油门逃之夭夭了。这让大卫心里愈发不安，于是赶紧来到殡仪馆，准备问问法医那具飞行员的尸体检验完没有。可一进来就感觉到有些不对劲儿，他掏出枪来到验尸房，却发现除了之前死掉的4个人之外，居然又多了2具尸体，而且眼睛和嘴也全部被人给缝住了。见另一个还没断气，大卫赶紧找来剪刀帮他。原来法医不知什么时候来到了身后，紧接着便拿起电锯准备把大卫一劈2半。大卫拼死挣扎，但平时懦弱的法医此时却像是打了鸡血一样。好在运气不错，助手罗素及时赶了过来，大卫这才保住了自己的命根子。眼看事态已经严重到无法控制，大卫就准备先把怀了孕的妻子送走，但作为镇里唯一的医生，朱莉却不想扔下人们不管。就在2人争执的时候，朱莉突然看到外面似乎有人，大卫赶紧出来查看，哪知下一秒就听到了妻子的呼救声，可还没等冲出库房，就被一群荷枪实弹、全副武装的士兵团团围住。随后2人被押上了一辆大巴车，这才知道原来小镇上所有的人都被军方给抓来了。平时用来接送孩子的校车，此时却成了他们运送民众的工具。在进入围栏的时候，不断有人在给民众测量着体温，也不断有人因为体温过高而被强行拖走，甚至连几岁的小孩子都不放过。好在大卫等人都没什么问题。可在进入最后一道关卡的时候，朱莉却因为怀孕再加上连夜奔波而导致体温升高。当妻子被带走的那一刻，大卫的心都碎了，因为谁也不知道他们到底会把妻子带去哪里。朱莉被带进了临时的方舱，他们对外声称这里有专门的医疗团队，可实际上却是让那些被感染者自生自灭。尽管朱莉一直在强调自己怀孕了，但还是被他们安上了麻醉面罩。而大卫则跟着那些体温正常的人被送到了另外一个地方，有专门的士兵给他们带上了豁免卡，这就证明这些人是可以得到安全转移的。可就在这个时候，一辆卡车突然冲破了围栏，接着便跟那些守卫的士兵发生了激烈的冲突，导致暂时被隔离的感染者全都冲了出来。而大卫也趁乱回到警局，却发现枪械柜已经被扫荡一空。不过好在大卫还有存货，那是他从警之后得到的第一把配枪，所以一直被他锁在办公桌的抽屉里。Nice to see you too, Chief. Shit. How'd you get up? Tom Ellis ran his pickup through the fence. Fucking military started shooting. Townsfolk going nuts. Before you know it, people are just running off into the field. David, Judy was still inside. I'm sorry. She's not sick. She's been running a fever all month. Ross, she's pregnant. It's about time. I'm gonna go get her. Fucking yeah, let's go to the high school. 人生最大的安慰就是在你最无助的时候，依然有人肯站在你身边。此时围栏里已经一片狼藉，军队也已经全部撤走。清醒过来的朱莉这才发现，所有人不管有没有被感染，全都被军方给抛弃了。就在他跟同事贝卡互相打气的时候，
突然一个人影拖着钢叉走了进来，是校长。他浑身是血，眼神空洞，看到有活人就立马一叉子下去，直接来个透心凉。由于贝卡没忍住发出了声响，因此校长将下一个目标就定在了他的身上。关键时刻，朱莉的一声怒吼打断了校长的报信，可这样一来却把自己陷入了危险的境地。好在最后时刻大卫及时赶到，两枪放倒了神志不清的校长，这才将朱莉两人给救了下来。现在他们首要的任务就是及时赶到35号公路边上的集合点，因为那里是军方疏散正常人离开的地方。可走上大街才发现，军方为了便于控制居民的走向，居然把所有的车子全都上了锁。Ah, shit. It's booted. They all are. I'll check those cars. 不死心的罗素一辆车一辆车的查过去，最终还真就被他找到了一辆。Stop booted. 可就在大卫带着两个女人冲向车子的时候，却突然发现车子的后备箱里正往外流着鲜血，很明显这辆车是有主的。果然下一秒他们就听到远处有枪声，藏好之后才发现，原来是之前的那3个偷猎者正在趁火打劫，他们居然把狩猎场搬到了城市里，而车子的后备箱也成了几个畜生收藏战利品的地方。Good job, man. You guys okay about that shot? 等几个混蛋离开，大卫突然想起自己的家里还停着一辆旧警车，因为追捕逃犯时导致轮毂破损，开回仓库之后一直还没来得及修理。在回家的路上，路过贝卡男朋友的家，万幸他家离水源比较远，因此还没有出现被感染的迹象。经过一番确认之后，这对情侣终于抱在了一起。可还没等离开，军方的人就追了过来，眼看母亲就要被抓走，男孩不顾阻拦冲了出去，结果就是跟母亲一起被打成了筛子。接着军方用高温烈焰将他们烧成了灰烬，几人吓得赶紧躲进牛棚，哪知发出的动静却被一名士兵听到。好在大卫和罗素两人配合默契，这才成功将士兵制服。然而他却表示自己什么都不知道，上面只告诫他们无论如何都不能摘下面罩，其他的只需要按命令执行即可。Am I gonna die without my mask on? Is that what they told you? If you took your mask off, you were gonna die? They just said to keep it on. 这就大条了。军方的决定表明这种病毒很可能会通过空气传播，但现在的当务之急是如何摆脱外面的追捕。于是大卫做出了一个违背祖宗的决定，他把那名士兵放了，反正即便是杀了他，特种小队也会立即发现少了人，他们一样跑不了，倒不如赌一赌人性。Sorry about your folks, man. Hey, whoa! Don't shoot! Don't shoot! Any crazies back there in Babcock? Babcock? No. We're all clear. Good. Military's pulling back to the perimeter. Let's go. Come on. 危机终于解除了。天亮之后，几人回到了大卫的家。那辆警车果然没人发现，罗素和贝卡两人留下修车，大卫两口子去收拾东西。可半天了，楼上的朱莉却一点动静也没有。大卫赶紧上来查看，可刚推开给孩子准备的房间，就看到妻子已经被绑在椅子上，他自己也被一个男人从背后死死地勒住脖子。袭击他们的不是别人，正是开头在棒球场被打死的那个人的妻子跟儿子。他们来这里就是为了报仇的。眼看对方要赶尽杀绝，大卫忍痛从地上拔出匕首，接着一下插在了女人的脖子上。儿子也被听到声音的罗素一枪打死。然而就在大卫忙着解救妻子的时候，罗素却干出了一件意想不到的事情。Sure. 车子终于修好了，几人决定开着它逃离这座小镇。可还没走出多远，就被头上的直升飞机发现。没办法，大卫只好一脚油门将车开进了洗车行。然而在这里等待他们的却是更加可怕的感染者。
等朱莉赶到贝卡身边的时候，他的脖子早已在刚才剧烈的拉扯中扭断了，而他们的车子也在一声巨响中被直升飞机炸成了碎片。若不是贝卡出了事，很难想象几人的下场到底有多么凄惨。没了车子，三人只好徒步赶往隔壁的镇子，一边走一边看看还有没有能开的车子。这时身后从小镇的方向驶来了一辆黑色 SUV， 大卫定睛一看，那竟然是前段时间偷拍自己的那辆车，于是就想拦住他问个清楚，谁知罗素却直接从警车里找出一截路障扔在了地上。无数个翻滚之后，黑色越野车终于停了下来，不过好在驾驶员并没有摔死。大卫问他这到底是怎么回事。 What was on that goddamn plane? Trixie, Rabdo Verde prototype. 众人这才知道，飞机里装载的竟然是生化武器。原本军方打算运到德州的焚化炉烧毁的，哪知半路却发生了坠机事故。如果不及时处理，很可能会殃及整个国家乃至全世界。 What is the incubation period? 48 hours. After that, you're either dead or you don't have it. Fine. It's day 3, and we're still talking, so you are gonna help us. 正当大卫想利用军方的人带他们离开，却没想到罗素在这个时候才插入。 What the fuck is the matter with you? I said that I wanted to talk to him. You talked. 罗素一系列的反常行为引起了夫妻俩的注意，一向善良的他似乎变得越来越嗜杀了。从之前大卫家里的鞭尸，到现在毫无理由的开枪，种种迹象表明，很可能罗素体内的病毒也要发作了。于是大卫偷偷拿走了他的枪，却没想到罗素手里还有一把。原本牢固的小团体就此出现裂痕。当信任的危机一旦产生，也就无法弥补了。随着时间的推移，罗素也开始变得更加烦躁，竟然嫌步枪太沉，把子弹全都耗费光了。大卫抓住机会一拳打倒了他，原本想直接将他处理掉，但碍于对方救了自己和妻子无数次，最终没能下得了手。 I'm not right, am I? Can I walk with you guys? Just a little while longer. Please. 面对罗素的恳求，夫妻俩根本没有办法拒绝。时间来到晚上，即将离开小镇地界的时候，前方却出现了军方设置的路卡。 If you cut through there, you can make it to the highway on the other side. You'll see us. No, they'll be focusing on me. 罗素表示自己能感受到体内病毒的蔓延，再这样下去，用不了多长时间就会变异。他不想变成那种没有人性的活死人，与其窝窝囊囊的死，还不如再为朋友做最后一件事。面对罗素的好意，夫妻俩同样无法拒绝。罗素就这样高举着双手出现在了军方的阵地上，用自己的生命帮好友打开了逃生的通道。然而两人历尽千辛万苦来到之前的疏散地，却发现这里早已人去楼空。难道几千人都被转移完了吗？大卫决定一边找点吃的，一边查查看到底是怎么回事。谁知在外面等待的朱莉却发现卡车的后面流出大量的血迹，紧接着就看到了令人难以置信的一幕。原来军方并没有疏散那些健康的人，而是全部杀死，烧成了焦炭。就在大卫准备收拾东西继续逃亡的时候，却突然从桌上的对讲机里听到了军方的通话。不知他们在预谋着什么，但留给两人的时间却只有最后的10分钟了。随着大卫把音量调小，外面另一部对讲机的声音也传了进来。大卫顺着声音找了过去，却发现那部对讲机正是属于之前被他们抓住的士兵的。他同样也没能摆脱被遗弃的命运。正在这时，整座营地突然断电，几个黑影出现在外面的广场上。朱莉赶紧躲了起来，但下意识发出的声音还是被对方给听到了，这才认出原来又是那3个阴魂不散的偷猎者。夫妻俩赶紧奔向停在一边的卡车，谁知却被司机的尸体吓了个半死。这么一耽误，3个偷猎者也追了上来。大卫被拉到车里的维修通道中，摔了个七荤八素，而朱莉却被另一个偷猎者盯上。好在他反应够快，这才没被打成筛子。偷猎者拉开车门，却发现里面根本没有人。正纳闷呢，被躲在后排的朱莉一枪打碎了脑袋，而下面的大卫也将一桶废汽油淋在了变态的身上，接着一把火送他进了地狱。两人开着卡车冲出营地，此时对讲机里也传来了催命般的倒计时的声音。当数字数到0的时候，
一个巨大的蘑菇云出现在了小镇的方向。为了阻止病毒的蔓延，军方竟然出动了核弹。卡车被巨大的气浪撕成了碎片，不过好在夫妻俩都系了安全带，所以并没有受到多大的损害。忍痛爬起来，继续朝着省城的方向进发。殊不知两人的行踪早已被军方精密的间谍卫星捕捉到了，另一轮的清除计划也随之启动。We want to update you on late-breaking news. A massive fire in Ogden Marsh continues to rage, and high winds are preventing fire teams from containing the deadly blaze. Now, information is still coming in, but what we currently know, an explosion rocked the Dacon Pendrell chemical plant early this morning, with eyewitness reports of a 400-foot fireball that lit up the sky. We also have reports of a second explosion at a nearby truck fueling station. A perimeter has been set in an effort to contain the blaze, and civilians are not being permitted